上新出版的《台湾糖尿病年鉴》，讲国内的糖尿病患正式突破到220万人。去年，这个糖尿病是台湾人十大死因的第5位，也毋过因为照护进步，死亡率是一年比一年较少。另外，统计嘛来发现，20岁以下的族群得到糖尿病病患是增加到4成。糖尿病患上重要是爱控制糖分。 平时监测糖尿病患上惊血糖控制无好，但是根据糖尿病卫教协会调查，台湾有将近6成血糖控制无及格。亚洲人的胰脏胰岛细胞比较差，所以他的饭后血糖往往偏高。饭后血糖减掉饭前血糖，如果超过60毫升，就可以知道他的第一个，他的药物是不是没有 cover 到饭后血糖的管理，饮食是不是碳水化合物吃太多。 其他血糖控制爱搁较全面，才会当确实防止糖尿病恶化。根据上新糖尿病年鉴报告，台湾第2型糖尿病的人口，每一年龄层拢逐当增加。2000年到2014年之间增加2.6倍，即马正式突破220万人，甚至有年轻化的趋势。20岁以下糖尿病患，加这2008年比起来增加4成，主要就是因为食食西洋化。糖尿病一旦恶化，还有可能其他并发症。 死亡率下降，它是用药有比较密集，所以用药的种类有增加，打胰岛素有慢慢在增加。医师提醒，除了饭后检测，而且还要提升胰岛素注射率，食食一定爱平均，较食运动，安尼才会当保持身体健康。